的开始总是令人充满希望，平安健康是新年开始最棒的祝福。而在台南有一个以健康传道者为己任的企业，带领团队传递更多健康。我们公司呢，自创业到现在已经10多年来了，我们主要的两大宗旨就是提供一个利人利己利终身的事业，推动全人类的健康向前迈进。这么多年来，我们以健康的传道者自居，在全世界已经有大概有10个国家跟地区在推广我们的养生保健用品。所以相信在我们的努力跟推动之下，要改善推动人类的健康，我们应该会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随着科技不断精进量测方法及材料技术，并在2012至2015年期间于全球5大发明奖均获佳绩，并通过 SNQ 国家品质标章、 ISO 9001、 2008品质管理认证、 ISO 13485医疗器材品质管理认证。2015年也将这些经验集结打造足部科学体验中心观光工厂，提供民众一个好玩又能获得健康之知识的新据点。本公司除了主力产品纳米远光线主攻矫正协助之外呢，其实陆陆续续都有推出一些有关于健康的产品。那从一开始的身体的护具的产品之外呢，那还有推广到一些像保健食品，那还有所谓的保养品，还有一些生活的一些周边的产品。其实只要跟人类有关系的产品呢，其实都是在我们的开发研发的范围之内。每项产品都是与专家学者共同合作，并经过严谨的实验检验把关，最终才将产品问世。我想在每一个国家都有它的特色，在台湾的话，牛樟芝是台湾的国宝，又叫台湾的红宝石。所以如果我们要研发一个产品有代表性的国家，而且有竞争性的，这么多年来它已经被肯定它对人类的健康的帮助，再加上咖啡这几十年来不管在中医跟西医的切入，它对人类如果在提炼的过程，在品质的掌控过程没有问题，它是百利而无一害的。我们终于在去年的9月把我们认为对人类非常重要未来的养生饮品牛樟芝咖啡终于问世了。饮品呢，其实在因为它是要自效度的，所以对于食安的问题，然后其实对于我们这个安全的把关呢，我们都非常的严格。那我们有去做过哪些的检测，譬如说像塑化剂检测，像西药成分检测、农药残留检测，还有一些重金属检测。最重要我们还有做一个非常重要的检测，这是针对咖啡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检测，就是萃取毒素的检测。而在每年重要的表扬大会中，全台甚至世界各地的团队都聚集于此。我们在去年的时候呢，我们又新增加了牛樟芝咖啡故事馆，主要的目的就是呢，除了让国人知道我们逐步养生的这个观念之外呢，其实我们要把台湾的国宝红宝石就是牛樟芝推广出去。很多国人都会觉得咖啡好像是对人有一些它会有一些负面的一种观念，比如说像喝了会睡不着，好，比如说像喝了会心悸，喝了会胃酸。那我们会也是要给国人一种知识，其实牛樟芝再加咖啡，刚刚我上述的这些问题其实都不太会产生。公司能有今天的规模，都要感谢团队的齐心努力，感恩似乎也融入了企业 DNA 中，不只展现在公益上，也成为团队愿意与创办人继续并肩努力，共同见证企业每天不同的成长。我们公司的愿景就以分享共体，我们过去结合所有的市场，结合领导人，结合在这里共同努力的员工股东们，我们希望把我们的成果跟这些员工股东以及我们的领导带领能够共同分享，朝向一个美好的大未来大家共同过一个健康与财富的一个未来的世界。红彩虹要兑换你，新年